美股不缺新鲜事，大家好，我是美头君的学姐，欢迎来到美头看新闻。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美头看新闻。今天三大股指高开低走，收盘时基本和昨天持平。其中，道琼斯指数上涨了27点，涨幅为0.08%；纳斯达克指数下跌了75点，跌幅为0.58%；标普下跌了3点，跌幅为0.07%。从板块上看，今天有5个板块上涨，在上涨板块中，能源领涨。上涨了 3.19%， 其次是金融和工业板块，分别上涨了 1.02% 和 0.46%。 在下跌板块里，健康医疗领跌，跌幅为 0.71%， 其次是消费者非必需品和房地产板块，分别下跌了 0.66% 和 0.55%。 今天市场中发布了多个宏观数据，都显示出了经济正在降温的现象。第一个是今日公布的每周首次申请失业救济金的人数再创阶段性新高。数据显示，上周首次申请失业救济金的人数为26.2万人，不仅高于前一周的24.8万个，也超过了今年全年的最高值26.1万个。那因为申请人数的不断走高，过去四周的申请人数移动平均值也达到了25.2万个，比之前增加了4500个。另一边，持续申请失业救济的人数，也就是有一段时间没找到工作的人的总数，在七月底的那周达到了143万人，也比前一周增加了8000人。可以看出啊，虽然现在劳动力市场的整体依然十分的火热，但是我们已经看到了放缓的端倪。第二个数据是和通胀相关的 Producer Price Index PPI， PPI 的中文名称呢是生产者物价指数。顾名思义啊，就是用来衡量那些制造商、工厂的原材料价格变化的一个指标。数据显示，七月的 PPI 同比增速为 9.8%， 低于六月时的 11.3%， 是过去九个月以来的最低值。按单月变化来看，七月的 PPI 环比下降了 0.5%， 这是自2020年四月疫情以来的首次下降。那造成商品价格下降了 80% 的原因，都是因为油价下来了。而其他 20% 的原因呢，则归功于其他大宗商品，比如柴油、铁、不锈钢带、谷物等原材料价格的下滑。上个月，除去了能源、食物和贸易服务价格的核心 PPI 同比增幅为 5.8%， 低于6月时的 6.5%， 环比增幅为 0.2%， 也低于6月时的 0.3%。 第三个数据和房市相关，继上次房贷利率下探至 5% 之后，最新的房地美数据显示啊，30年期的固定房贷利率又重新回到了 5% 以上，达到了 5.22%。 房地美的首席经济学家评论称，这次房贷重回 5% 再次提醒了我们，市场中的波动性依然不低。不过他也表示看到了房市企稳的迹象，最近通胀、房贷和房价全线大幅上涨，加重了购房者的负担，很多人都选择观望而非立刻出手抢购。所以啊，虽然房市中依然存在着供不应求的情况，但他认为房价的上涨的速度将会放缓。而除了房屋的价格给房市泼了一盆冷水之外，房屋供给的情况似乎也有所好转。根据周二时房屋交易网站 Realtor.com 的数据显示，美国待售房屋数连续第三个季度出现了上涨，和去年相比同比增加了 31%。 同时待售房屋在市场中的时间也比去年同期增加了一天。那虽然这个一天的时间听起来并不长，但这可是自2020年6月以来首次出现的时间延长的情况。 Realtor.com 的首席经济学家认为啊，现在的房市是终于来到了从卖家向买家倾斜的转折点。那学姐也不知道大家是怎么能负担得起那么高的房价的，就我亲身经历而言，最近加拿大频繁加息，让我自己的房贷也是跟着蹭蹭蹭的上涨。所以我想对于背着房贷的一族而言，加息的威力可是不言而喻了。所以大家也不用怀疑加息到底能否给经济降降温，也许这个效果呢会有一些滞后性，但是只要美联储不放松，那经济一定会有所反应的。最后就是油价的最新消息了。今日 OPEC 和国际能源署 IEA 都发布了最新的报告，但很有趣的一点是两家机构给出了截然不同的观点。 OPEC 预测的是全球石油需求会出现进一步的下降，因此他们第三次下调了全球的石油需求的增长预期。他们预计三季度全球每日的石油需求为2827万桶，比上次预测的少了124万桶。而这个新的预测
已经低于 OPEC 13个成员国在7月时的实际产油量了。内有分析认为，这可能也解释了为何即使在拜登的强烈要求下， OPEC 也仅增产10万桶的原因。此外，还有分析猜测， OPEC 之所以给出产能过剩的结论，其实啊，是在为了给未来减产而做好准备。相比之下， IEA 的报道则更偏向乐观。 IEA 认为，由于最近天然气价格暴涨，让石油的价格则显得更加划算了些，所以很多厂商，尤其是能源厂和炼油厂，可能会暂时放弃天然气，转而投入石油的怀抱。另外，最近中东的夏日格外的炎热，所以中东地区对于空调和电力的需求也增加了对石油的需求，中东地区可以很容易的通过烧油来提供能源。总之，基于以上两个原因，能源署预计今年全球每日的石油需求量会增加210万桶，比之前预测的每天增加172万桶上调了近40万桶。不过，即使 IEA 认为石油的需求会增加，他们也没有看到供给吃紧的问题。 IEA 表示，他们的成员国个个都有着不少的存油，在现在各个国家都在释放石油战略储备的阶段里，石油的库存只会继续增加。那等10月份各国结束释放石油战略储备之后，再讨论供求问题也不迟。而对于市场整体，随着多项经济数据都显示通胀已经开始缓和，似乎越来越多的投资者也开始认为美国的经济能够实现软着陆。摩根斯坦利表示，对冲基金在上周进行了补仓，幅度达到了今年以来的最高水平。 JP Morgan 发现，散户开始重新进入股市了，而高盛也发现市场中不顾价格疯狂买入的投资者增加了很多。此外，二季度的财报季已经基本结束了，标普百成分的公司的表现总体上是确实好于市场预期的。不过，也有机构在此时特别向投资者发出了风险提醒。 Marketfield Asset Management 的首席投资官认为，最近的很多数据都显示，近期的反弹只是空头受到了轧空，不得不补仓罢了。UBS 全球财富管理机构的分析师也表示，现在还不是做出方向性预判的好时机。经济未来的发展和美联储的政策走向依然是两个极不稳定的风险因素。那说完经济中的事儿，咱们再来看看个股的消息。据姐知道，昨天最值得关注的财报是迪士尼的财报，不过美投君说了，这一回迪士尼财报里的信息量实在是太多，太值得分析了，所以他昨晚临时决定爆肝给大家加更一期。那对于迪士尼有兴趣的看官，也别忘了在今晚关注主频道发布的视频哦，那里会有非常详细的财报分析和估值更新。那除了迪士尼之外，还有一家也是本周发布财报备受市场关注的公司，那就是 Coinbase 了。周二盘后， Coinbase 发布的财报其实并不好看，上季度 Coinbase 总营收为 8.08 亿美元，同比下降了 64%， 低于预期的 8.32 亿美元，每股亏损 4.98 美元，远差于分析师预期的亏损 2.65 美元。那公司在财报会议上明确表示，这是因为加密货币具有很明显的周期性，而市场呢正在经历着加密货币的寒冬，所以不仅交易额下降了，而且啊，公司还得重新对自己手中的加密货币资产进行重新的估值，因此也录入了不小的资产损失。总之，虽然 Coinbase 表现不好也应该是情理之中的事情，但是昨日股价却在财报之后大涨了 7%， 也是让人匪夷所思。可惜好景不长， Coinbase 还是在今日因为两个司法相关的消息而回调了 11%。 第一条是美国证监会 SEC 宣布增加对 Coinbase 的审查范围，把公司的 ICO process， 也就是加密货币上市的审查过程、部分资产的分类方式以及 staking 也列入了审查项目中。那 staking 是一种加密货币里常用的复利形式，是 Coinbase 重要收入来源之一。目前 Coinbase 并未回应为何 staking 也会被列入审查范围里。不过在公司最新的致股东信里，他们表示啊，公司经常要向监管部门提供各种资料。那学也认为，此前美国司法部曾经多次讨论过是否要加强对加密货币的监管，以避免给金融界造成系统性的风险。而现在美国证监会可能正在把此前纸上的议题付诸于行动之上。第二个和司法相关的消息是，美国的最高法院驳回了 Coinbase 的一项请求。最近有两个 Coinbase 的用户对 Coinbase 提起了诉讼，一个称 Coinbase 给了骗子远程的控制权，从他的账户里骗取了31000美元，另一个表示啊， Coinbase 存在着虚假广告的问题。对此， Coinbase 是希望能够在私下解决的，因此请求最高法院阻止这两个官司，但遭到了最高法院的驳回。
但今日对于 Coinbase 而言呢，也不全是坏消息。最近很热衷于开展加密货币业务的全球最大的资管公司 BlackRock， 在今日呢，又积极地向他们用户推出了新的业务。BlackRock 表示，尽管最近的加密货币市场不景气，但他们还是看到了客户对于这类资产类别的兴趣，因此他们决定向美国的机构用户提供比特币的信托的业务。学姐猜测，根据 BlackRock 和 Coinbase 刚刚达成的合作来看， BlackRock 的客户应该就会用 Coinbase 来交易了吧，都不知道这能给 Coinbase 惨淡的经营情况带来多少利好呢。那对于 Coinbase 这只股票啊，我个人还是持有之前的观点，那就是它的股价和加密货币资产的价格有着高度的正相关性，因此波动率极大。另外， Coinbase 还会遇到竞争和司法方面的问题，所以短期内投资 Coinbase 的风险并不低。那节目结束前提醒大家，本周值得关注的宏观事件还有周五的密西根消费者信心指数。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希望大家可以给这个视频点个赞，这样就可以让 YouTube 分享给更多有需要的人了。学姐在此谢过各位了，我们明天见。如果你喜欢美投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哦，谢谢大家。